九纹龙史进听说少火山的寨主奔史家庄来了，他喊了一声：“乡亲们，跟我走，会会他这个寨主。”这支宋灵的队伍一齐就跑回了史家庄，各回各家抄兵器拿家伙，其速度之快，远非是训练有素的正规军所能比得了的。这就是共同的利益、共同的安危产生出来的共同的力量。一人有难大家帮，一庄有难全庄忙嘛。史进呢，没有来得及换校服，头戴麻冠，身穿校袍，腰系麻绳，足蹬校鞋，挎起一匹青鬃马，手提一条亮银棍，领着几百名庄丁又迎到了史家庄庄口之外。他刚刚站稳了，远远的果见有上百人马上部下不等，荡起了尘土，奔着史家庄就来了。走近了一瞧，这伙人衣着各式各样，兵器长短不一。为首这个寨主，他的年纪实际是20来岁，长得像30来岁的，皮粗肉厚，浓眉大眼，戴一顶大红腰面巾，身披裹金生铁甲，足蹬皂靴，红衲袄外扎着一条攒线搭包，骑一匹大白马，端一条点钢枪。他一看见史进领着一伙庄丁等候在庄门之前，他马到跟前，把大枪往鞍桥上一横，在马上抱腕拱手：“请问足下贵姓大名？”史进，江湖人称九纹龙。哦，久仰大名，兄弟是少华山上的人，姓陈名达，人送外号跳涧虎。史进心想，今儿个龙跟虎碰一块儿了，好不了。陈达说：“史少爷，早有耳闻，您是个重义气、讲交情的人。今儿个兄弟把话明说，带着弟兄们到这儿来，不是打搅贵庄的，只想在您这儿借条道走，到华阴县去借点粮，回来的时候必当重谢。”史进说：“陈寨主，行三数四，多少条道路，您怎么哪条路都不走，专走我史家庄这条道呢？你们少华山上的人为非作歹，闹得四乡不安，县太爷悬赏捉拿你们，知道不知道？今天你选我史家庄这条道，这要是让县太爷知道了，我把你在这儿放过去了，不得打我一个与贼同谋之罪吗？话又说回来了，你领着这么多喽啰在我眼皮底下招摇而过，你这心里边也没有我九纹龙史进。现在我是负丧未尽，重孝在身，村中不准搅扰，请你们转家回去，另寻别路。”史少爷，您是这儿土生土长的人，少华山上有多少棵树你都能知道，去华阴县有几条道您不知道吗？要去华阴县就得从您这史家庄过，四海之内皆兄弟嘛，赏个脸，兄弟日后忘不了你。陈寨主，看来今天你是非从我这儿过不可了。没办法，除此没有别的路啊。假如我要是不让你在这儿过呢？陈达脸色一沉：“史少爷，我的弟兄们从少华山上已经下来了，不能再走冤枉道还回去，死活也得马头朝前。”好，陈寨主，咱们是痛快人说痛快话，过我的史家庄也不难，得跟我的朋友商量商量，他要答应喽你就过，他要不答应，死活你这马头也得给我驳回去。你的朋友他在哪儿？史进把这大棍一横，你看，就是他。哎呦，陈达这阵心里边可就明白了啊，这是要跟我较量较量。好，他双手一颤，点钢枪。既然如此说来，你就看枪。说着话，这一枪直奔史进就刺过来了。
史进沉着冷静，不慌不忙，在马上略一斜身，竖起亮银棍，往我一架，啪的一声，反手一棍向陈达是横扫而来。陈达摆枪招架，两个人马来马往打在了一起。两旁边的喽啰兵和庄丁们虽然没有一起上手，但是却都一个个瞪着眼憋着气，关注着这两位的输赢胜败，因为这是双方的代表人物啊，他们的胜败关系着这两部分人的胜败。史进跟陈达两个人打了有10几个回合，史进在二马错蹬之际，突然转回身，大喊了一声：“嗨！”他把这条棍凭空砸下。陈达知道这一棍来势凶猛，他急忙使足了力量，横枪招架。嗨！他哪知道，当初王进胜史进就是使的这一招。今天史进把这一招给陈达使上了。他这棍虽然来势凶猛，实际上是虚张声势，起手时落手虚。他看到陈达这条枪横着往起这么一架，史进突然把棍往后一撤，用棍头往陈达那锁子骨上这么一点，啪下去。陈达自觉着身体坐不住雕花鞍，往后一仰，点钢枪也撒了手了，正要滚鞍下马的功夫，就文龙史进斜侧身，伸手一抓，真好像雄鹰探爪，正抓住陈达的攒骨的搭包，嗨！把陈达活擒腋下。那边喽啰兵一看寨主被擒了，呼啦的一下子一拥而上，他们想要搭救寨主。这边众庄丁一瞧史大郎胜了，一个个斗志昂扬，呼啦的一下子也一起往上冲，跟这伙楼兵就打在了一块儿了。胜者对败者心理上就占着优势了。打了一阵子，这伙楼兵只好牵着陈达骑的那匹马向少火山方向败去。史进呢，让人把陈达绑上，回到庄子里头，告诉众庄丁，磨好了刀，擦好了枪，等着他少火山上另2位寨主下山一战。史进知道这山上有3位寨主，抓住一个，那俩准来，等那俩来了，一块都抓住，押往当官去领那3000贯钱的赏去。史进在这儿等着，您还别说，那俩寨主还真来了。喽啰兵牵着陈达的空马回到少火山上，这么一讲，说陈寨主被史进给活擒了。2寨主白花蛇杨春是挺身而起，弟兄们准备家伙，下山到史记庄跟他拼了。大寨主神机军是朱武在旁边说了：“慢着，贤弟，我早说了没，不能上华阴县去借粮，不能过史记庄。那九文龙史进不是个等闲之辈，他偏不听，偏要去。此如孙子兵法所说，不知彼，不知己，每战必殆呀。贤弟万不可莽撞。这神机军是朱武啊，论武艺倒是没有几何勇战，但是这个人可有点谋略。为什么呢？他当过大宋朝的一个小官，在徐州丰县曾经当过县主簿。这主簿呀，就是帮着县太爷管文事的官员，官不大，9品，刚够上品就算个官吧。有一回呢，这县太爷的母亲去世了，县官回家奔丧，临时离任，衙门里边的日常工作就交给了县主簿朱文了。那阵朱武啊，不叫朱武，叫朱文。偏赶上这天来了2个打官司的，朱主簿代理问案，这一问，问出一堆麻烦来。怎么回事呢？有个卖柴火的小伙啊，叫石慧，起大早挑着一挑子柴火到县里边来赶集，天还没亮就到了集上了，柴火挑子往那一放，正等着主过来问价呢，旁边走过一个人来。哎，我说这柴火是你的吗？啊，你要买吗？我买什么呀？你这柴火把我这鸡给压了，知道吗？哟，啊，是吗？这石慧赶紧把柴火挑子往旁边这么一挪，一看，果然柴火捆底下压着一只鸡。
死了。哎呦，您瞧这是怎么说的？我刚放柴火的时候，我也没看着啊。这鸡也太老实了，这柴火压上它怎么也没叫唤呢？这话说的，那鸡有多大气门啊？它要像你似的，还把这柴火给你攻倒了呢。是啊，先生，这真对不起。对不起？你要是蹬鞋踩袜子碰了我，说个对不起，我还能有个宽容大量。这鸡你给我压死了，大小它也是条命啊。你说个对不起，这就算完了吗？石慧这功夫，借着天已经放亮的晨光，才看清楚面前站着的这个人。20多岁，穿一件蓝缎子团花袍，黑缎靴，这张脸，鼻子竖着，眼睛横着，肉斜着，一瞅就不是个善茬。这个人呢，是本县第一势力人家庄成善的远房侄子，就庄霸。这小子是吃喝嫖赌坑崩拐骗，样样精通啊。仗着他叔叔有钱有势，在这丰县城里边胡作非为，没人敢管。县太爷都怕他叔叔3分，因为他叔叔的表兄是应天府的知府。这庄霸呢，最热爱的事业就是赌博。昨晚上一腰钱输了个精光，往回走的时候偷了设赌的那家一只鸡，他怕那鸡叫唤，把那鸡脖子一别，走没多远，这鸡就给憋死了。庄霸呀，提着这只死鸡就来到这早集上，他想卖俩钱儿，一呢是对付顿饭，二呢是给那设赌的人家一点报复。他把鸡扔到靠墙的这地下，站在旁边瞅着，偏赶上不睁眼的这石慧来了，把柴火压到他那死鸡上了。这庄霸是空口咬沾边赖，贴上就是一块皮，正好找茬。石慧是老实人呐，一看庄霸这穿的就知道不是自己一个阶层的人，瞅那张脸，再听这张嘴，就知道自己惹不起也说不过，干脆吃点亏图个顺当吧。这位爷，您说这鸡得怎么办呢？怎么办？你能把它治活了不？啊，你要能把它治活了，咱就拉倒；要是治不活，没二话，赔钱。那得赔多少钱？这也不是卖东西，不能要谎，3吊铜钱。什么？3吊？怎么心疼啊？实际上比这值得多。您看，我这条柴火卖了，多说能够1吊钱，那2吊，你说我往哪儿弄去？没地儿弄钱，就把鸡给我治活了。治不活鸡，你就得给钱。那现在我没有钱呢。没钱，把你这破棉裤、破棉袄、扁担、绳子都卖了，往一块凑凑。您让我卖棉袄，这么冷的天，我怎么回家呀？回不回家与我有什么相干？少1文钱，我跟你没完。他这一逼呀，把这石慧这老实人也给惹火了。我就是没钱，你能怎么地吧？嘿，好小子，你没钱，走，跟我上衙门打官司。这石慧呀，也喝出去了，打就打。俩人拉拉扯扯，挑着柴火，提溜着鸡，就到了县衙门了。正是早班，击鼓鸣冤，这朱主播就升堂了。原被告带到堂上一问，朱主播一拍桌子：“大胆的石慧，既然是你的柴火压死了人家的鸡，因何不赔偿呢？”大人，不是小人不赔啊，实在是他要价太贵了。他要多少钱呢？一只鸡，他要3吊钱。一只鸡要3吊钱，把他那鸡拿来我看看。是，差人把那只死的鸡就拿到了公堂上来了，往这桌案上一放。朱主播提了起这只鸡来，掂量了掂量，瞧了瞧。不管怎么说，你是被告，这钱
你得赔。石慧说：“大人，小人这一担柴火就在那堂下边放着呢，多说能卖1吊钱。除此之外，我是家无隔夜粮，身无御寒衣呀，我拿什么赔他呀？”拿什么赔他？本官我不管，3吊钱你得凑齐了。你那1担柴火算1吊，那2吊呢，回家你去求亲戚，找朋友帮忙给借一借，借齐喽就给这庄公子送去，听见没有？不得耽误。这石慧心想啊，都说糊涂官糊涂官呢，我可没见过糊涂到他这样的，这简直是是非不明，昏天黑地了。哎，我呀认倒霉吧，我回家再想辙吧。是，大老爷，小人遵命。庄霸在旁边可乐坏了。庄霸心想：小子，到衙门里打官司还有你的便宜吗？啊！他赶忙磕头，多谢青天大人您的明断。朱主播一拍桌子：“你先别谢，还没断到你这儿呢，你谢什么呀？”啊，大人，您不是已经断完了吗？谁说的？刚才那是断的被告，现在我才要断原告呢。本官问案是打盆说盆，打碗说碗，断完了一个再断一个。庄公子，你这一只鸡要3吊钱，这是什么鸡呀？据本官所知，这集市上可没有这个价钱呢。啊？大老爷，他是啊，这集上没有这个价钱，不过我这个鸡呀，可不是一般的鸡呀。哦，你这是什么鸡呀？老爷，小人这鸡呀，名字叫九斤黄，是从辽东那边传过来的鸡种，长大了啊，能重9斤，下蛋1个4两，比那鸭蛋还大。看来你这鸡是按照9斤黄的重量要的钱了，对不对呀？啊，对，正是。本主播看公子你这只鸡，它没有9斤呐！啊，你这不是诓言诈骗吗？哪能是诓言诈骗呢？庄霸这小子那瞎话，一眨眼能编出8个来。大人，他是这么回事儿，这个鸡种啊，它是9斤黄，但是现在呀，还没养到时候呢，现在才1年，刚有3斤来重。要是再喂上2年呢，准保够9斤。哦，还得喂2年。那我问你，你这鸡都喂它什么呢？老爷，我这鸡种特殊，喂东西也特殊。跟您说吧，我们家这鸡不吃糠，净吃大米。哎呀，这可真是富家的鸡比穷家的人都强啊！请问公子，你这鸡一天得吃多少米呢？哎呀，我这鸡呀，一天怎么说也得半斤米呀。哦，照这么说，一天得喂半斤米，2年的时间呢，得喂360斤大米，折合成钱是5吊7。啊，大人，折合5吊7干嘛呀？你向石慧要3吊钱，是按9斤的鸡要的，现在呢，还得2年再喂360斤大米才能够9斤，所以呢，你得把这大米钱找给石慧，这案子才算是最终完结。庄霸一听，我说老爷，我说您这是怎么问案呢？我不跟你说了吗？本官问案是打盆说盆，打碗说碗，问完了被告再问原告，一段一段的来。庄霸心想：哎呦，我让这主播官给绕对了。我说大人，这我可不知道您是这么个问法啊。那既然您要是这样的话，那干脆
我不让他赔鸡了，这事儿啊，咱就这么了了得了。混账！来打官司是你，了官司也是你，难道这衙门是给你们家自己开的吗？待本官给你们判开。说着话，这朱主簿提起笔来，他就写了几句判词：押死9斤黄，算出4担米，被告赔3吊，找回5吊七，尔欲欺诈人，何意欺自己？刁钻暗亏心，昭彰明天理。写完了判词，往下一扔。庄爸，实惠赔你3吊钱扣回，你还欠他2吊七，少一文，本官要大刑问罪。退堂。这官司就这么给断了。庄爸讹人3吊没成，倒搭进去2吊七，憋了一肚子气，顶着一脑门子火，没几天这后脖梗子就长了个痈，流脓流血的，老也不好啊。这县里老百姓都知道这事儿了，大伙儿这乐呀！哎呦，听说没？庄爸这小子倒了霉了，大伙儿就传开了。有人还给编了2句顺口溜，说老爷断案真叫高，庄爸脖子上长了个包。庄爸可没吃过这亏啊，把这事儿就告诉他叔叔了。他叔叔觉得这是伤了他们庄家的脸面，就跟他表兄说了。他表兄是知府啊，借着到丰县查访的机会，找了个协查，就把这朱文主播官给撤了。朱文被撤了官之后，自己知道这病犯在什么地方，就因为得罪了上司的亲属了。他自己只有慨叹官府的昏暗，人事的不平，但是没有别的办法。就在他丢官后的第2天，邻居有人告诉他说，庄爸呀找了几个泼皮无赖，打算要在今晚上到他的住处来找他报当初断案不平之仇，扬言要他的下半截。邻居们就劝他，你快跑吧，别在这儿待着了，庄爸那小子惹不起他。朱文前思后想，觉得没必要跟庄爸这样的小人争一日之短长，36计走为上吧。好在没有家小牵连，他打了个包，把自己家里边之前的东西都带着，带了点散碎银子走了。可是到哪儿去呀？天高地广，竟没有一人之路啊！他走啊走啊，这天走到了少华山。听说这山上有2个寨主占山为王，朱文思前想后，考虑了一夜，最后牙一咬，心一横，把脚一跺，上山入了伙了。他觉得文人无用，当不了官，就是废物，干脆名儿也改了，不叫朱文了，叫朱武。跟杨春、陈达3个人拜了弟兄。他自个儿常说，都说官逼民反，官逼民反呐，唯独我是官逼官反，是大官逼得我小官造反。朱武在这山上住下来了，他呀在这山上算是个谋士，出了几回主意，杨春、陈达都挺佩服，认为这个人毕竟是读过书的人，有智谋，因此给他贺了一个外号，叫神机军师。今儿个陈达这一被捉，白花蛇杨春要去找史进拼命，朱武把杨春给拦住了。贤弟，论武艺，陈达兄弟不比你差呀，可他到了史家庄，让那九纹龙史进给活擒了，咱们这就算是跟史家庄亮开队了。史进他爹是史家庄的理政，背后有官府做靠山，咱们这少华山呢，可就是这些弟兄。他史家庄里边有多少人，咱们不知道，有什么埋伏，咱们不知道。你就这样去跟人家拼命，这不是自投罗网吗？
杨春说：“大哥，那我们就看着陈达兄弟让他使劲拿住，咱们在这袖手旁观就不管了吗？你可别忘了，当初咱们弟兄结拜的时候，那可说的是不愿同生，但愿同死。”朱武说：“对呀，有兄弟你这句话就行。咱们不是但愿同死吗？不能像你这么死。我呀，倒有个计策。如果要成的话，咱们哥仨全活；如果要不成，咱们哥仨一块儿死。你看怎么样？”“好，大哥，你说吧，怎么干？”朱武低声跟杨春嘀咕了一阵，杨春一点头：“好嘞，就按你的办。”俩人下山了。这阵使劲呢，拿住陈达之后，他心里想，用不了多久，山上那2位寨主准得来，所以告诉庄兵们不要解散，听候调遣。天刀过午之后，忽然有守庄门的庄丁来报：“史公子啊，少火山上来人了，奔咱们庄门口来了。”“是吗？好，告诉庄丁，列队出战。”“是。”这一声命令下，众庄丁集合起来，在史进的率领之下，就出了庄门，裂开了阵势。史进骑在马上，手端大棍往前面一瞧，哎，怎么就来俩人啊？没骑马，没拿兵器，步行而来。看这2个人走到史进的马前，其中有一个人抱腕拱手：“请问，您是史家庄的史公子吗？”“正是。”“你们俩是什么人呢？”“啊，小人我叫朱武，他叫杨春，乃是少火山上的2名寨主啊。今天我家三弟陈达鲁莽无知，冒犯了大家，听说被您给活擒了。我们3个人原也都是有家有户的人呐，被官府逼得走投无路，这才在山上落了草。不说能比杨左之交，也敢比刘关张桃园结义呀。我们说得好，有福同享，有难同当，生在一起，死在一处。今天老三被擒了，我们2个料定救他是救不了了，只好在此束手服罪。早就听说史大公子是个重义气的武林豪杰，所以我们甘愿把官府捉拿我们的这1000贯的赏钱让您去领，这就叫宁在英雄檐下低头，不在匹夫堂上扬威。请史公子动手吧。”说着话，2人一块儿在史进面前就跪下了。这正是神机军事，神机算，江湖情动江湖情。